节。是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惜艳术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赞檀林无杂树，玉密生尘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孔。做事也甘竺法王，百年妖怪悉开口。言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解直须争。不是山珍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泥顿成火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欲成讨书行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虾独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喝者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皆西行，多年往做功臣客。众信邪，错之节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前纸上生死劫。子子为业往施功，根尽法中悉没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。积洪王善不能参，并益医王争夺丑，争得丑。在意行禅之见力，我终生年终不坏。永失幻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收，身皆懵懂顽皮打。只知幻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解。有2比丘泛云沙，玻璃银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翠身未足愁，一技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结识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虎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弧。假使天轮顶上弦，定会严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净土，邪见螳螂能拒测。大象不由一兔径，大悟不积于小节。莫将管剑棒苍苍，未了无尽为今解。公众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正开雾即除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毛垂意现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去，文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乌云山前对儿童。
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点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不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南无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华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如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择吉造吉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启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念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想起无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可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弟子沈洪洲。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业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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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点灯师。
各位先贤大德，或学今天导读到此，谢谢各位先贤晚安。